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我們歡迎前立委蔡正元蔡委員。思敏好，大家好。前國安會副秘書長楊永明老師。思敏好，各位朋友好。前海軍艦長呂禮詩艦長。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開始，今天的最大條消息，我們來看到的是海南島現在全島封關了。中國大陸這一回要用它的自貿港來取代香港、新加坡，有機會正面挑戰這一些地方嗎？這是中國大陸要修理新加坡總理黃循財的一記經濟回擊嗎？等一下我們就會來一次的做解讀。我們先來看到今天的3個火線話題，會請來賓幫我們做解答。第一個，有關於中國大陸建的這個自貿港哦，包括了在上面販售的 BMW， 像網友在討論啊，價格從60萬人民幣一口氣降為35萬，實在太划算了。包括了保時捷，則是從120萬人民幣直接砍半了。海南現在封關，中國大陸能夠取代香港正面挑戰新加坡嗎？這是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我們也會來做關心的是，在海南的這個洋福港是直接衝上，變成了一個重要的轉運樞紐，正面挑戰新加坡，這是中國大陸修理總理黃循財的一記經濟回擊嗎？第三個問題，我們也會來一起做關心的是，包括在這個島上啊，免稅還有低稅產業也都全部進來了。海南自貿港是中國大陸所布局一個新的對於美國來說的貿易戰工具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會一起的來做關心。好，我們趕快來關心到，這是最新消息，海南的自由貿易港現在全島封關正式啟動，這也被視為是中國大陸北京這一次一個高規格、長期性的一個經濟實驗的發展。有哪一些具體的規劃呢？趕快來看細節，包括島內現在零關稅的產品已經有超過6600項了，涵蓋的範圍也非常多。你想到的包括了日常的美妝啊、家電、保健食品用品等等日常的消費品都有賣，而且至少70%商品都是免關稅的。除了在關稅上有特殊優惠之外，包括在當地的企業跟個人所得稅也壓得非常的低哦，現在壓到這個最低稅率竟然只有15%而已。那麼我們也看到了，剛剛提到的洋福港是已經開通了它的周遭65條內外的貿航線，等於是連接了全球的資金。北京的目標非常的清晰，就是接下來他希望吸引更多的外資進駐到當地，把海南打造成一個他認為是中國版本的免稅島。凡是商品在這邊完成30%在地的附加價值之後，才能夠免關稅進入到中國大陸還是其他中國大陸的市場。好，我們稍微看一下這個地理位置來說，其實這個地理位置來說真的是非常的重要。海南在這邊包括了它未來可以把這個中國大陸當做它非常重要的市場，好，這邊就延伸到中國大陸去了。那海南就可以变成一個重要的研發基地，並且東協國家在這邊可以做生產，等於是3線黃金三角一起來做整體的規劃。好，我們先來看到在封關首日有什麼樣子的一些實際的成績呢？零關稅進口的貨值已經高達了3.6億人民幣，包括了房市商辦哦，2天內有企業就砸下了50億人民幣。那麼也有人是一口氣買下了上百套小戶型的商辦，能源企業直接到這個島上來做瘋狂掃貨，消費市場民眾實在太瘋狂了，就是覺得就這邊買東西太划算。馬來西亞1.5噸的榴蓮1小時搶光之外，我們來看到汽車銷售，剛剛提到的 BMW X5 封關後，這個價格直接砍半，變成35萬元人民幣就能夠開走了。保時捷直接砍半腰斬到這個價格只剩60多萬，所以有非常多的民眾就說，是不是乾脆來這邊買車？節目一開始要特別請教委員怎麼看了？當海南現在成為亞洲很重要的轉運樞紐，新加坡、香港還能守住原本的地位嗎？這是對黃循財的一次正面的回擊嗎？因為他上次在中日的議題上面比較高調的表態，被視為是中國大陸是不是這一次用經濟來直接對他做回應？委員怎麼解讀？這兩個沒有關係的啦，因為海南自貿區的規劃設計是很多年以前就有了。那個時候高市早苗會不會當選這個日本首相，根本八字還沒撇啊！這第一點。第二個就是說，那現在時間上剛好，但是也不能解讀啊。我很肯定跟他講，大家也聽得不舒服。海南沒辦法取代新加坡，也沒辦法取代香港，它會形成三角分工。我這是從經濟學推出來的結論。你讓他看說，哦，這邊買很便宜，
可是你知道這邊買開不到新加坡啊，你保時捷買車你開不到香港啊，甚至開回廣東就要加稅，因為它是2層關海關嘛，它第一道線是自由的，你自由不加稅自由進來，但是第2道稅你要開進廣東第1道關要不要課稅？目前不清楚哦。那如果第一個，如果你廣東不課稅，不是自由的進入中國大陸了嘛？其他中國大陸的車也不都掛了嗎？那如果說你課稅，就表示你車只能在海南使用哦，你開不到廣東，那在海南用的量有限嘛，所以對整個沒有影響。所以我們不能把它擴大成說，好像它的每一樣東西啊都能夠弄到大陸去。那你知道美妝產品家電買的量有限啊，你會在這邊買了家電，然後帶回中國大陸變冰箱嗎？不至於吧，哈。你的貨運成本多高啊！所以我是要很務實的來看，就是說，海南它最重要的是船運港，它船運用量最大。未來如果變成這個飛機啊可以轉運了，那也非常好。可是它作為一個飛機的樞紐的條件，不如它的航運，它飛機的樞紐航運也不如香港，也不如新加坡哈。在條件上比較有限哈。但作為一個港口的光一個靠港哈，它這個收了錢。最大厲害就是說，它的價格競爭優勢，我就是比你香港便宜，我就是比你新加坡便宜，你拿我沒辦法。為什麼？我土地便宜啊，我人工便宜啊，然後這個我地點適中啊，所以有這種港口的一個優勢。那當然，他想要因此的吸引了很多的外資啊，增加外資的投資項目，這是好的，也會有很多的成功的地方，因為很多企業啊，在新加坡、香港這樣成本高的不得了啊。不要講別人，光那個高管租個房子，當然就貴得不得了。那在海南可以租一大片的房子啊，所以它是對有一些特定的產業，尤其是跟中國大陸有關係的產業，所謂加工30%以上就會運到中國大陸去，這個東西啊是有很大吸引力的，所以它是一種加工出口區，它是一種船運的轉運中心，貨物可以運到海南再轉出去。那因為在新加坡、香港都比較貴，那我當然是在這裡嘛，所以它有這麼一個優勢。那再來就是說，香港為什麼沒辦法被它取代啊？當然有人講說，未來海南會有很多金融活動，我同意，因為你有船來，你就會保險業來，你保險業來就會銀行來，這是對，但規模不會大。為什麼規模不會大？因為海南它的規劃裡面還是以人民幣為主，它沒有辦法資金自由進出。沒辦法資金自由進出，你就不可能形成什麼一個金融中心。在香港是可以資金自由進出，新加坡可以資金自由進出，資本賬完全開放。但是目前來看，這個海南還做不到。第三個更關鍵的，國際商務有一個很大的特點，就是用普通法系在做國際商務，是比大陸法系成本低有效。如果你真的有重大投資案、重大的商務船運啊等等。因為船是跨國的，所以它任何的糾紛在普通法系。那香港是普通法系，新加坡是普通法系，然後對於這個海南還是這個大陸法系。除非大陸說為了這個事情派到海南都是很熟悉商務的大陸法系，但大部分大陸法系的法官不太搞清楚這個商務是什麼運作。那培養過程注定他不懂，這不是怪任何人。但是商務法系在普通法系訓練出来的法官一定非常的熟啊，所以光這個法系制度來講，香港就遠遠超過了海南，所以它有優點有缺點，但是我相信未來會形成三角分工。是我幹嘛停在香港那麼貴的船呢？我跑到海南，對，然後你香港銀行跑來給我服務啊，就這麼簡單。那如果設東亞的總部，不可能設在海南島去，我寧可設在香港或者設在新加坡。為什麼？因為作為一個營運總部，它不可能孤零零存在的，它有很多配套措施。以目前看，海南還不具備這樣的一個條件，所以形成三角分工是最可能出現的情形。好，所以我們現在也看到它的目前為止最大的優勢，就是在整體的亞洲的船的運港，在這邊會形成一個很重要的一個樞紐。那另外一方面，剛剛提到說它還有其他優勢，零關稅啊，15%等等的所得稅，在企業跟產業上面會接下來造成全球有什麼樣子的影響嗎？楊老師又怎麼看？我們以前在推自由貿易協定，這是國跟國之間、經濟體跟經濟體之間，但是個別的國家跟經濟體它可以把它自己某一個港區劃為叫做自由貿易港區，我們把它叫做境內關外境內關外，也就是在境內，但是呢，這個海關之外
那也就是吸引一些外國投資在這邊設廠，然後直接轉運。那可是呢，通常大概所設廠做的東西、加工的東西，不能夠直接進入到關內啊。海南現在就是基本上整個放大版，基本上它是叫做一線開放、二線管住，然後呢，這個島內自由。一線開放就是它對外國的這個開放啊，那管住二線管住呢，就是海南島跟大陸之間這個把它管住，還是留有這個關稅，然後在島內是整個開放自由的。那現在海南島多少人口？1000萬人口，那這個人口會增加，一定會增加，因為會有來自於中國大陸，甚至來自於國際，甚至來自於東南亞的廠會在這裡設廠。那設廠的話，它一方面是有一點像是這個大陸這邊在這裡加工之後的出口，你當然很多的關稅就會減少。同時，在東南亞這邊過去的轉運中心也可能會以這邊往這邊靠攏。那另外一個特殊的是，我查到它其實在島內加工的東西可以賣到大陸去，事實上關稅比較低，但要一定比例的這個加工跟一些禁運的商品除外。所以某種程度這裡一定會吸引到更多的就是工資。現在在這邊的海南島工資平均薪資大概是每個月1萬人民幣。所以你可以想象，將來吸引到的更多的工人或者是白領階層的人會在這邊投入。那我是覺得，現在他自己的統計的數字，世界500大的這些企業已經有48家在這裡設亞太的，就是總部了。所以他將來會吸引到相當多的這些投資。然後呢，加工，然後呢，人才。那當然相伴隨的一定會有一些數位經濟、物流、金融。那怎麼去跟香港、新加坡去做配合？這當然一定會調整出他們自己適合的方式。不過你不要忘記，它這麼大的一個島，那人口1000萬，而且持續會增加中。目前的三亞跟海口都是相當繁榮的一個都市，所以這麼大的規模的一個就是海南島的，就是等於是這個自由貿易的協定的地方哈。那我覺得其實將來的衝擊應該會產生的。好，那接下來我們也關心到說，在這麼多的一個計劃之下，是不是這個也被視為是北京之後對抗美國的一個新的貿易戰工具？尤其是在現在地緣政治非常的緊繃之下。剛剛其實委員也幫我們特別提到有關於這個黃金三角模式，其實它的模式就是說，在海南這邊他們的目標想法，希望在海南這邊作為總部，當做是這個研發中心啊、財務結算、品牌營運等等。然後呢，在這些比較工資低廉的東南亞這邊做生產，最後把中國大陸當作是他們最後的銷售重要的市場，來做一個所謂的黃金三角模式。那學者劉德海做了一個分析，他說大陸的目標其實很清晰，就是短期劍指美國，長期要對台統戰。那也有專家認為說，這一次北京要打造的是一個中國式的自貿港，是跟香港完全不一樣的。針對這一些言論，呂艦長怎麼看？這個是自貿港是經濟開放，還是未來對抗美國的新的貿易戰工具？當然，短期間之內我們看到的也就是經濟開放的部分。可是長期來看，那當然也就會對於美國，甚至對於台灣有一定的影響啊。那我手上的這張圖呢，其實就是我們看到的，就是有關於海南島它未來的開發的走向。但是我們從這張圖上面，其實重點在左上角，左上角它是2021年它就已經完成籌劃了。也不是說最近突然才想到這麼一件事。那現在有很多人認為說它是可以進行炒房的啊。那如果是個人或者是我們講到的企業總部，那他們購買房產，那當然是無可厚非。可是從2015年的時候，實際上來講，海南就已經對於批地啊，就是你買一套一套房子可以，可是你要買一片一片地，對不起，那時候是就已經被暫停了。那我們講到你要能夠成為轉運中心，除了那個貨暢其流之外，最重要的也就是人才。那我們剛剛講到有關於這麼低廉的一個個人所得稅，以及這麼方便的一個生活，其實都是要讓人願意進來。那進來之後呢，才有未來替代這一個無論是香港或者是新加坡的一個可能。那最重要的，我們講到說，它這個位置具有了它的一個要素禀賦的部分，也就是它的地點。
它的地點呢，其實可以轉運東北亞，然後而且呢是從東南亞吸收了這個大量的一個半成品之後，在這裡進行加工，或者是在進入大陸之後，然後再進行加工之後到美國，這個部分就牽涉到美國了。為什麼？因為東南亞非常多的國家，它的關稅其實是高於中國大陸的。那如果說它進入了這個海南島，或者然後再由海南島也就是对口了廣州的南沙港區的話，那其實這一個也就是直接進入了珠三角的這個部分。那除了拉動整個一個海南島之外，也拉動了珠三角的整個的一個未來營運。中國大陸並不是沒有自貿港的哦，也就是我們看到青島、天津、上海以及深圳，其實都是。那他為什麼要這樣做？也就是把全島變成一個自貿區，也就是作為未來大台灣的一個示範，也就是今天的海南島就是明天的台灣。那在經濟方面的話，如果海南島可以成功，台湾也可以成功。好，謝謝呂縣長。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